小海绵和派大星因为炫了某种零食，彻底变异成了傻子，头脑简单，四肢发达，完全失去心智。20年前的痞老板还是个食堂打饭阿姨，每天除了给傻子营员们做答辩食物，就是打扫脏乱差的厨余垃圾。老痞打小心气儿高，外屋地有个机关能直接通往他的秘密实验室。那时候的凯伦还不是他老婆，只是个电子溜冰鞋助理。谢老板的克隆实验还不够成功，弗兰克三明治也还是个失败品。但痞老板发明这一怪就没服过谁。只见从地下升起一个迷幻贩卖机，投园子就能买里边的零食。这玩意儿啊，就是有点 bug， 膀子没点力气都吃不到嘴儿。这个零食叫变异冰淇淋，吃了它变傻瓜。老痞要征服全营地，然后去上大学就读统治世界的理科专业，先在海胆身上试试咸蛋儿。这吃的不是冰淇淋，好像吃的疯狗逼。他到时候自己偷一个领盒饭，老痞懵了，到底靠啥能统治世界呢？ A secret formula？ 原来痞老板偷秘方早在20年前就埋下伏笔。另一边营员们在玩集体游戏绳索大乱斗，三妹打小就是暴力少女，对付他必须得小海绵和派总一起上，最后不过就是送一个人头和送俩人头的区别。到点了，大家都排队去吃晚饭，就小海绵和派总一身反骨，继续去绳索一较高下。Many hours of fun time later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答辩不吃的饿得慌啊！等他俩想起炫饭，食堂早关门了，就剩两包芥末酱塞在牙缝。痞老板做的饭连他自己都不吃，饿得受不了就溜出去吃外卖。老痞前脚刚走，智障派总就长出了脑子，要带小海绵进食堂找吃的。There's rule rules and then there's stomach rules.派总可是得过破门而入徽章的人，俩人把 YOD 翻了个底儿朝天，只找到了派总刚才背着小海绵吃完的空罐头。随后不小心碰到机关，来到了老痞的实验室。派总一点深沉没有，一口吃掉那个失败的三明治，整的小海绵没理户踢到凯伦的开关。热心市民凯伦给他们找到了贩卖机，想不到却出了一样的 bug。 凯伦就把老痞的暴力方法交给了他俩，没想到里边的变异冰淇淋全都掉了出来，都让俩饿死鬼捧家炫去了。一个成了门牙精，另一个变成猩猩怪。章鱼哥多有心眼的呀，看着这俩四六不懂的虎逼，赶紧消停咪的。老痞回到家，得知有营员吃了他的冰淇淋，手里的面条子顿时不香了。为了不被蟹老板炒鱿鱼失去大学梦，开始连夜给傻瓜药水配解药，依旧是用海胆当小白鼠，无数个公式换来无数次失败，最后一次终于成功。现在就差去恢复那俩变种人了。小海绵和派总已经彻底变成头脑简单四肢发达的傻子，俩人不停乱跑，根本不好瞄准。老痞一不小心把解药打在了海熊身上，一下就成了卡哇伊的小宠物。这俩人都变傻了，还不忘玩绳索乱斗，这回直接把山地撞回10米开外，再一次影响了老痞的发射。解药汁儿乖在了晨练的八哥身上，最后终于在他俩毫无防备搁那玩水的时候，老痞的精准屁股汁儿把两个虎蹦子恢复了原样。这一夜可下是有惊无险，老痞赶紧记录下解药配方，封存起来又一次胜利的瞬间，就是险些被傻瓜海胆咬死。金莲送客，官人走好。